近日，热播大剧《鸡毛飞上天》制片人吴家平、导演于丁、柏林携主演陶泽如、张嘉宁、高书瑶、花坤等来到西安，与观众分享创作心得。《鸡毛飞上天》剧本经历了6年打磨，期间因剧本跟不上义乌经济社会的快速发展而多次译稿，力求贴近现实。而主创人员在创作过程中也追求完美，大到商战场景，小到道具、演员的方言腔，都经过了精雕细琢。我们连续拍了22个小时，没有睡觉。然后等收工回去的时候，我好像两天以后我才知道睡觉是什么感觉。目前《鸡毛飞上天》正在浙江卫视中国蓝剧场热播，从小人物入手，折射浙商创业的大时代，剧情真实深刻，演员表演走心，获得了收视口碑双丰收。浙江台报。